热腾腾的 iPhone 16开箱来咯。Hello TikTok 帮的读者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编辑红师。我手上的这两台就是我们新鲜借到的沙漠钛金色的 iPhone 16 Pro 以及最新的粉红色的 iPhone 16。那今天的开箱呢，我们会以16 Pro 为主，然后来带大家看看这次新的相机控制按钮，然后还有一些新的拍摄功能，以及它的硬体规格有哪一些升级。iPhone 16 Pro 呢，在外形上面啊，最大的变化就是多了这个相机控制钮。那这个相机控制钮啊，它的实际位置比我想象中的再更靠机身中间一些。我本来以为它会在这样横拿手机的时候，食指落了的地方，不过实际上的位置大概在这边，所以你要按快门的时候，手就需要再往内伸一点点。那这个相机控制按钮可以做什么呢？你只要这样子按一下呢，就可以快速进入拍照 App。那你再按一下之后呢，就可以按下快门。所以说，在你街上看到什么样想要拍摄的东西呢，你就这样子连按2下就可以直接把想拍的东西给拍下来。这颗相机快门按钮啊，可以做的事情其实还很多。比方说，像你只要像半按快门这样子的手感，按了之后呢，就可以透过左右滑动来调整不同的 EV 值。那你在人像模式下面，如果做刚刚这样的操作的话呢，也是一样可以调整不同的 EV 值来调整这个曝光。然后呢，如果说你连按2下这种半按快门的感觉的话，就可以调整曝光值，然后调整景深，调整画面的缩放，也就是放大缩小，或是说调整那个模拟光圈值，或是改变风格。我们就以模拟光圈这个景深来讲好了。如果你想要选择这功能，你就再按一下，然后呢再滑动，你看这样子它就可以模拟 1.4 的大光圈，或者说再往另外一边滑就可以模拟 F16 的小光圈。所以一切操作呢，你就不用再空一只手来这里按快门，全部都可以在上面这个透过相机控制来完成。在拍摄界面右上角这边啊，有之前的摄影风格，可是现在摄影风格的这个界面也改了。如果你往右滑的话呢，会有一些大家熟悉的鲜艳啊、自然这种风格。如果说你往另外一边滑的话呢，有针对人像使用的，像这个琥珀色啊、金色啊这种风格。那么以玫瑰金的这个为例好了，你在下面调整这个色盘，你可以看到人像的颜色就会跟着一起改变，然后背景的颜色风格也会跟着一起调整。那这样你就可以从这个设定里面调整自己喜欢的颜色，然后记录下来之后呢，你未来只要切换到这个拍摄色调，就可以用你套用好了这个人像风格来调整。这次的录影功能啊，你也可以新增使用这个 4K 120fps， 你只要在拍照界面、录影界面这边点选 4K， 然后再切换到120fps 来录影就可以了。那慢动作 120fps 拍完之后可以干什么呢？点进去相簿里面啊，这边有一个调整的选项，然后再点上面这像速度一样的符号，你就可以选择你要用什么样的速度来播放了。比方说像我刚刚是120fps 录影嘛，那录下来呢，其实就跟那个一般摄影看起来是差不多的，乍看之下是这样没错啦。但如果说我现在把它改成24fps 呢，那就是相当于慢动作的感觉咯。所以你可以看到上面这些雨滴，它就变成慢动作的播放。所以说假设你去拍赛车啊，你就可以把这个赛车的快动作呢，在这些瞬间变成慢动作画过去的感觉。那快慢快慢这样的穿插，可以拍出比较有电影感的这种效果。这次录影功能呢，还多了一个混音的效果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直接在户外实测。这里是我们公司的阳台，然后现在这边有下雨的声音，然后还有环境车辆的那个噪音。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混音效果可以做成什么样子。那我们录影完之后啊，就可以从这个相簿里面的这个设定，这边就会有一个混音的选项。那这边会有4个标准，就是标准的录音格式嘛。然后画面内呢，就是以画面内的人声讲话为主。那录音室就是模拟录音室录音的效果。然后电影集啊，它会改变那个音讯的格式，然后把环境音变成环绕音响，然后人声讲话的声音变成主 key 这样子。那我们也把这4段混音效果再放一次给大家听，这个是标准的混音。这次录影功能呢，还多了一个混音的效果，所以我们现在就直接在户外实测。这里是我们公司的阳台，然后现在这边有下雨的声音，然后还有环境车辆的那个噪音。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混音效果可以做成什么样子。
讲完了相机方面的更新之后呢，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外观设计啦。我手上的这个呢是 iPhone 15 Pro， 然后右手边这个呢是 iPhone 16 Pro。虽然说啊，这个是 6.1 寸，这个是 6.3 寸，不过其实如果说你仔细看的话，它的这个外框的这个尺寸大小啊，并没有差太多。最主要是因为 iPhone 16 Pro 呢，它在这个荧幕的边框上面变得更窄，所以它就多争取了一些空间，让这个荧幕的那个大小更为放大。虽然说这个体积没有差很多，但它的重量差还蛮多的。这个 iPhone 15 Pro 呢是187克，然后 iPhone 16 Pro 呢是199克，多了这10克的重量在手上是蛮有感的。不过它的配重做的还不错，就至少你这样手拿着的时候，它不会一直有往前倒的感觉，握在手上的手感其实是还 OK 的。然后在边框啊，虽然说同样都是钛金属，不过呢新的 iPhone 16 Pro 啊，它在外框上面多了一些喷砂设计，所以呢它整体看起来的这个质感跟反光的效果更好，而且呢指纹也相对比较没有那么容易流上去。然后荧幕的话呢，虽然说同样都是超磁晶盾，可是新的 iPhone 16 Pro 呢，它用了新的第2代超磁晶盾，然后强调它的这个抗刮耐磨还有耐摔的表现啊，比前一代再提升了 50%， 所以说这样万一你没有贴保护贴，意外掉到地上的话呢，也可以减少这个荧幕破损的几率。那在性能方面呢，新的这个 iPhone 16 Pro 啊，它是采用最新的 A18 Pro 的处理器，跟前一代的这个 A17 Pro 的处理器相比啊，它的 CPU 运行速度提升了 15%， 然后 GPU 则是提升了 20%， 然后最重要的是要跑 AI， 就是 Apple Intelligence 的这个模型啊，它的速度也快了 20%。所以说，如果说你的语系啊是设定成英文语系，然后你的使用地区是在美国的话呢，那你就可以开始使用最新的这个 Apple AI 了。不管是你要纹身图啊，或者说你需要这个文字整理摘要啊，这些功能都可以在新的 iOS 18上面运行。不过呢，台湾地区的使用者，或者说你想要等到中文版出现之后再使用的话呢，就得要等到明年。今年呢，只有开放英文版的可以使用。那我们也提供了这个 Geekbench， 然后还有Antutu的这个跑分测试供大家参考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一次关于 iPhone 16 Pro 的简单快速介绍啦。因为时间有限，所以我们就先挑了几个重点功能介绍。接下来在 TikTok 的网站上面呢，还有 TikTok 的 YouTube 频道，我们会陆陆续续释出更多的关于新机的相关测试报道。那你想要看我们测什么东西呢？也可以在下面留言跟我们说。那就先这样咯，大家拜拜。